小甜甜近日痛诉去年遭到老公家暴，但是一起发光教会的宋一鸣和陈维玲以及白嘉琪与吴东燕却阻止她验伤提告，让她感到相当不满。对此，身为一起发光教友的女星李又如在脸书表示，家暴当然零容忍，但并不等于不能原谅。没有任何一个人会拿着刀架着你的脖子要求你不准提告，只是告诉你可以有别种选择。虽然她后来已经删掉这篇贴文，但是小甜甜截图怒呛对方，加害者就是你们这些人。对此，许常德也力挺小甜甜，他发文表示有艺人说没有人架着刀子不让你报警，这种话就是不理解，阻止的方式不一定只能用刀子，直言这句话其实就是一种霸凌。贴文一出，引起许多网友的共鸣，许多人纷纷对小甜甜表达赞同与支持。